走，先去吃饭，吃好饭再去玩。快上车，上车，上车！找了一家湘菜馆，吃点湘菜，去海边玩。快吃点饭。当你来到一个陌生的地方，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，就找湘菜或者川菜。已经全部上齐了，吃饭快吃哈，好好吃，使劲吃，多吃，饿吃啊！你要饿吃是哪里口音吗？让评论区姐妹告诉俺。他们几个男人先去了，然后我来到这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感冒扁桃体疼，然后带的我现在浑身血酸。李宁去给我找鱼皮子了。来下来。你没买？你们都不买？后来人感冒了，就给我自己买了。行，走。喂。下雨还有那么多人，每天跟着一群男人待在一起，太讨厌了。走了，都给了吗？有点来，这太大了。我的亲娘嘞，这怎么疗法呢？哎呦！那两人不能拖，快去！你们两个黑铁蛋子。这个不敢去，你看那三个。他害怕让他就拉他就不拉。大哥欢迎你，感谢你来我这里。大哥欢迎你，等风等雨等着你。他来了，他带着快递走来了。他来了，他小军进来了。大哥天，大哥地，大哥能。他去游泳去了。哎呦妈！擦错，还没冲干净，再冲一下。没洗干净。俺们不洗，你非要给他洗脱。给我给拿着。走哪都得把自己买的洗发水带着，这洗发水好用，可好用了。走了，姐妹们，下雨又下大了，谁还准备去酒店？夏天，你刚洗澡那一段怪酷。全程7.8公里。什么？那个这工作好像抽不严了。
姐妹，你们猜夏天说什么？